那你希不希望白沙屯妈祖经过的时候来看看你啊？如果希望的话，你眨眨眼睛啊，你眨眼哦。他已经接近清醒了，只差临门一脚。神机的话，哦，会是更完美。我妈头婆叫我来结婚，心肝酸啊，你都等来呀。凡同超跑离开苗栗，进入台中市辖区了，沿途热闹滚滚。正在彰化秀传医院接受治疗的陈家小姐姐也在等待妈祖到来。那你希不希望白沙屯妈祖经过的时候来看看你啊？如果希望的话，你眨眨眼睛也数数看好不好？啊，你眨眼了。小姐姐听了问话，眼睛转动，眨了眨眼，应该是表达希望妈祖来看她。她经过细胞治疗，目前逐渐恢复当中。病床前播放卡通陪伴，医师还准备了音乐治疗及 VR 刺激她的神经。他已经接近清醒了，只差临门一脚。神机的话，哦，会是更完美。医师说，目前小姐姐恢复状况良好，希望有神机加持，让她早日康复，回学校去上课。去年医护人员门口祈求妈祖驾临，原本在对象的鸾轿真的掉头。陈家住在深港，以往白沙屯妈祖绕境会经过事故路口，家属也会带着三姐弟到路口朝圣。今年情况更特殊，阿祖哭求妈祖来保佑。我妈祖婆叫我来结婚，心肝酸啊，你都回来呀。